雨天的像只有了下课铃，已经约好在操场等你。夏天真的是闷的可以，带你吃吃草莓冰淇淋。如果你有一点坏心情，我为你弹小邦圆舞曲，听到这首轻松的旋律，好像吃了夹心巧克力。当我偷偷看你，当我偷偷地想着你，像是深奥的问题。我们的爱情是丘比特安排的游戏，还是月下老人的傻傻分